短视频传播的威力到底有多大？万万没有想到，贵州一个小小的台盘村竟然因为村 BA 破圈走红，还一跃成为篮球热土，直接盘活了当地的旅游经济。2023年村 BA 总决赛期间，台江县共接待游客18.19万人次，实现了旅游综合收入5516万元。黔东南旅游也借船出海，预订量同比增长140%。山东淄博更是因为小葱、小饼、小烤炉、烧烤灵魂三件套，成了现象级的网红城市。在刚刚过去的双节长假中，淄博相关话题播放量超27亿次，酒旅订单同比增长153%，环比节前增加了14倍。就连广东省江门市也因为热播剧《狂飙》中金海市的主要取景地再次爆火出圈，当地还趁势打造了《狂飙号》主题巴士，吸引了大量网友前来打卡。更别提天津大爷跳水，让天津再迎游玩热潮。西安大唐不夜城因为互动节目《盛唐秘盒》成为了游客喜爱的爆款。City Walk 的热搜话题让大家感受到上海时髦的特色街区，广州的西关风情。以上这些数据和现象都发布在复旦大学媒介素质研究中心等四个机构刚刚联合推出的2023城市形象新媒体传播报告中。原来短视频真的能够让大大小小的城市扩大影响力，提高知名度，并且通过类似抖音团购这种方式进而转化为消费，助力实体经济，带动区域经济发展。这大概才是短视频的终极意义吧。